机哦。首先第一个是牙刷糖，这个我买的是蓝莓味的，这个好像向下挤压就可以出果酱啊，还真挤出来了。第二个是头发丝糖，好像因为挤出来的糖果是丝状的，所以才取了这个名字。反正里面是紫色的果酱，闻起来有点像葡萄味。虽然，但是这个挤出来都变一坨了。之前那个耳机视频拍到一半，戴着耳朵就开始疼了，但它佩戴起来是很舒服无感的，而且还是这样斜插设计的。昨天睡觉的时候侧躺着也不会硌耳朵，音质感觉比我之前用的要好。我昨天用夜音听助眠是那种很清晰的，没有一点杂音，用舒服的耳机听助眠更沉浸了。它这个包装是3个独立的，佩塞耳机还有一个收纳袋和小夹子。耳机有4口和3.5口2种型号，价格在几十块，蛮惊喜的，性价比还是很高的。接下来是积木糖，我记得读学前班的时候特别喜欢买这种铅笔款的，因为一下子就能拥有好几根笔芯。但是上面还真有一根笔耶，我糖了，原来在这里，所以这一根积木就只有3个糖，柠檬味的。橙子的，像青苹果。还没吃够呢。最后一个是口红糖，不知道你们小时候有没有买过，女孩子应该很喜欢。天气太热了，它有点融化了，小时候特别容易被这种可以亮的糖吸引。今天我们视频就到这里啦。如果你目前正考虑入手一个好用不贵的睡眠耳机，可以试试朱莉鸟家的夜音耳机哦，佩戴舒适，双声道沉浸式音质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。